美国国防部一月七号星期二宣布，位于德克萨斯州的美军胡德堡基地二月一号将向韩国轮调一支800人的机动化骑兵营，加入常驻那里的美国陆军第八军和其他兵种的28000名驻韩美军官兵。按计划，这支部队将在韩国驻扎9个月，期满后将装备交给替换他们的新轮调部队。美军第一支轮调韩国的地面部队2013年9月抵达当地。这支陆军攻击侦察队拥有30架战斗直升机和380名军人。轮调期满后，同样会将武器装备留在韩国，交给替代他们的另外一支轮调部队。国务卿克里一月七号星期二在会见韩国外长尹炳世之后表示，美国致力于提高与韩国军队的协防能力，应对东北亚地区安全局势的变化。我们依然完全致力于大韩民国的国防安全，包括扩大组合外来侵略的能力，并且将美军的各种战斗能力部署到位。此外，美军正不断扩大轮调澳大利亚的海军陆战队规模，并启动了向新加坡轮调前海作战军舰的计划。主管政策的国防部次长詹姆斯·米勒一月六号星期一表示，调整军力虽然不是美国亚洲再平衡战略的唯一内容，但是增加派驻亚太地区的军队规模和强化战斗力是实施这一战略的关键。2013年9月访问过北京的米勒说，与中国保持接触和沟通是再平衡战略的一个中心内容。中国国防部长常万全2013年8月在访问五角大楼的时候，对美国正在实施的亚洲再平衡战略表示不安，希望美国再平衡战略不要针对中国。美国否认亚洲再平衡战略是针对中国的举措，并试图通过增加军事交流活动消除中国的忧虑。美国之音记者李宝，华盛顿报道。